音乐系的时候，我是主修笛子。那箫这个乐器在整个风气上面来讲，它并不是很盛，因为就像您刚讲的，就是你觉得它那个技巧或者它的那个声音的使用的方式，长期都停留在一个自私的观念里面，就是认为它声音是很小，音是不准的。然后这包括到现代的国乐的作曲，一些专业的作曲家里面来讲，他们也不太会考虑到用到箫这个乐器。箫就像你刚讲的是情境式的，就在某些情绪啊，需要怎么样，它来一段这样的独奏的方式。所以这个乐器本身它的潜力，其实我个人来讲是蛮丰富的。那箫其实有很多种嘛，就是说以它的烛台大小，在中国的箫里面分北箫跟南箫。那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箫，是我们台湾做的箫。那台湾做这个箫呢，它是属于南箫的系统，就是像我们最近到了福建去演出嘛。那福建这个地方是南管音乐的故乡，那它里面重要的乐器就是箫，就是南箫这个乐器。那从形制上面外表来看，其实都是一样的。那你刚刚讲到说是可以像长笛或者怎么样，我认为乐器是客观的，主观在于人啊，就是人怎么去运用它。只是说长期我们忽略这个乐器它的丰富性、它的音色，所以在整个乐团的编制上面也很少用它来代替什么。那我是在乐团在演奏的时候，有些时候需要用到大笛的时候，我就尝试看看用我们的，这就从台湾这个箫来试试看。后来发现效果非常的好，音色各方面融合性也非常的好。所以这个乐器我也很高兴能够在这个机会呢，就是说把它介绍出来。那在我们现在这个乐团里面，我个人的观念并不是觉得就是说我们是一个西乐或是一个中乐，因为毕竟现在已经是跨界了，这是世界上已经都融合在一起了。所以你手上拿的乐器的话呢，你能贡献什么样的声音，其实都是在摸索尝试。所以到了去年底到那个厦门，我们去演出的时候，他们那边的演出单位看到我们的那个演出的人是两把铜管一把箫，他认为是开玩笑，他就说这不可能的，那就给我叫我们说要换一把小喇叭才能来。可是后来没有理他，我们照样去演。所以我们在彩排的时候，那边的人当场好像跟我们讲说，没有想到声音能够是这个样子，因为他们也告诉我，在他们的福建那边认为这个箫是在角落独自的哭泣的那一种个性而已，怎么可能会跟两个西乐的铜管的乐器在一起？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东西是我们的一个观念局限了我们的想法。所以现在我们这样的一个重奏的性质呢，我们还在摸索，我们并没有确定到就是说我们能够怎样。但是有趣的是，我们打破人家原来的自私的观念，因为我们觉得乐器我们可以配合在一起。假如我今天演的是西乐编制的三重奏的话，我可能我音色可以很像长笛的一个取代，但是假如说演到中国传统音乐的时候，技术手法上面，你就可以完全听到箫这个特色。是，所以其实它也是一种创意，也是一种突破了。是，对，我乍听之下，我觉得其实我也很讶异，它可以做得到。但是这张乐器应该就只是表现自己，不管是心境，或者是思想，或者是感情，应该就是不应该受限于说它只能表现某一种。所以它的幅度越大，其实对它来讲是发挥它的作用，达到对，因更为高我遇的。到过一个南美洲那个在台北地下道，他在做街头艺人。那我发现他拿了一把是竹子做的，直吹的，跟我们箫一模一样。当然是这大概他按的孔稍微有点不太一样，所以吹出来是那印第安人的音色啊，印第安人。他脑子里面是印第安人，所以他拿起来吹起来就印第安人的音色。我把它借过来一吹，我又变国乐了啊。所以这个东西我还是觉得乐器是可以推广，但是就是自己训练如何呢？那就是一个很大的学问了。因为你把学生带进一个音乐的世界了之后，这个乐器，他可能有他传统的东西，我们必须再教导他，告诉他认识这个乐器的美。可是我们也可以告诉他，这个乐器并不只局限在原来我们认知的这个样子。你其实你可以无限的去扩充它，使它能够走上更大的舞台。那我看了像日本的尺八，日本尺八它算是世界公认的乐器，它不是只局限在他们传统音乐。所以你在他的世界的什么爵士乐展、爵士乐季啊，什么东西，就这样的一个很重要的音乐场合的时候，那个传统乐器他拿上去，人家一听就非常的欣赏。那我也是觉得从那一个启发了，我认为我们台湾这个箫，其实我们的表现并不亚于它，所以我就很开心的觉得，遇到两个伙伴，我们可以一起玩一些乐器，所以这就是我们合在一起的乐趣了。那现在目前为止都还在实验的性质，也希望就是说能够引起共鸣，然后大家不要有国乐西乐之分，就是音乐，音乐就是好玩，
音乐就是有趣，然后可以拿到就用自己的想法跟另外一个人结合在一起，然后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乐团的一个目的，好玩就是这样。所以回归到音乐的本质了，而不各派各家的那一划分。其实他很容易去用我是学什么的，我不要去弄什么的，就是我是觉得这个是一个有点把自己弄小了。我觉得不太会这样。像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我们也要磨合，因为我在国乐团待了二三十年了。所以我演奏大部分都是国乐的曲子，我在学校音乐院校教的时候也是中国音乐系的学生，那我们所研究的，我们所弄的东西都是中国音乐的特色，所以要跟几位完全从受西乐的训练的人来讲，我们要合在一起的时候，刚开始其实是有一点点不太能够融合。好，就像说你有人讲说你这个小怎么可能去吹巴哈的东西，非常适合，我们一吹起来非常的契合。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还是觉得就是一种训练跟观念的突破的问题。所以现在这个样子我认为了继续玩下去是大有可为。所以一般来讲，中国大部分我们以前国乐交响乐化了，我以前二三十年前还有接触的时候，他们就有在做这样的事情，但是事实上他们好像也并没有比方说箫把它发挥到这个程度，很没有大陆的箫并没有做到这个样子。大陆的箫他们的定位也是在文人音乐，比如说有些时候乐团的话可能某一段古曲它需要一点这个东西弄进来，它不太会在一个合奏里面去进行，然后也可或者是像秦箫的音乐是一个独立出来的一种音乐，就是说会像我们把它拿到乐团或者是热门音乐或是类似 Bossa Nova 的音乐或是爵士音乐拿来用的话，现在目前为止是比较少的，那我们也正在走这个路线。大陆的作曲我也是觉得他们也没有认知在这上面，所以我有时候也会去跟一些作曲家跟他们讨论说这个乐器真的是可以让你考虑的，它的音量它的音域都比传统的笛子宽很多，所以它的使用的效率呢非常高，可是呢现在还没有普遍就是了。所以现在我们台湾也好了，就是我们不管是本土啦，就是现在全世界是不是已经有一些作曲家或者本身要演奏家自己因为有这个概念才开始去创作这一方面的，要我们去推，要我们本身已经了解到说它的效能，它的功用，它的潜力在这里，所以我们也很希望能够这样能够推出去，让一些作曲家他也能够知道说原来这个乐器不是他原本，就像您刚讲的，你以前认为怎么可能是这样演奏，光听组合就觉得不可能这样啊，事实上它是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的。